看了100个好看又好住的家，总结出来家装3大法则，让你家越住越舒服。1、去家务化设计。以前东西乱糟糟，想用的永远找不到。懂生活的人会按照动线最短设计收纳，比如玄关柜收纳出门的配饰包包，水吧台收纳杯子药品，再预留8百库给清洁用具和杂物一个专属位置，拿取归位一步到位，从根源上减少家务量。2、去客房化装修。以前都给亲戚留客房，占地儿还吃灰，不如让这个空间服务于我们的兴趣和需求，可以是健身房、电竞房、衣帽间，甚至是专属大人的玩具房，提升宅家幸福感。3、全智能化家电。以前家电只有开和关，现在他们都装上了大脑。正好这2天在海尔众测活动发现了很多 AI 好物，你敢信？扫地机器人会智能识别脏污，反复脱洗；洗烘机会智能识别衣物，调整程序。还有这款海尔麦浪舒适风客厅空调，会根据人的动态调节舒适风，特别吸引人眼球。空调2米内是动区，沙发这是静区，人靠近空调时就会自动切换成柔风，变成和沙发一样的舒适自然风。人在餐厅时，它就会调整成远距离送风，加上左右非对称变压双风口设计，风从4面8方来，几乎全屋无死角。无论屋外是冰天雪地还是高温暴晒，都能稳定制冷制热。对于空气质量要求高的家庭，它会自己检测内环境，主动提醒你开启内外机自清洁，保证吹出来的都是干净风。关键它颜值高还省电，检测到客厅半小时无人就自动开始节能，人离开1小时自动关机，简直是客厅躺平好搭子。